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，真诚的爱情永不是一条平坦的道路的。要和一个男人相处的快乐，你应该多多了解他，而不必太爱他。要和一个女人相处的快乐，你应该多爱他，却别想要了解他。爱情就像是生长在悬崖上的一朵花，想要摘就必须要有勇气，因为它生得美丽，所以被男人追求；因为她是女人，所以被男人俘获。今天我要收回对你的全部的爱，因为我要慷慨地再给你一次忠诚的爱情充溢在我的心里。我无法估计自己享有的财富。爱和碳相同，烧起来，再想办法叫它冷却，让它任意着，那就要把一颗心烧焦。爱情是世外者所不能理解的，爱情不是花荫下的甜言，不是桃花源中的蜜语，不是青年的眼泪，更不是死硬的强迫。爱情是建立在共同上的基础上的。我承认天底下再没有比爱情的惩罚更痛苦的，也没有比服侍他更快乐的事了。因为她生得美丽，所以被男人追求；因为她是女人，所以被男人俘获。第三部分，莎士比亚关于读书的名言：一生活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没有阳光；智慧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